我这个从这个26我就开始贴手柄，我看这贴的呢，我今年57了。这个一直是这个土炉子，啊，就一直是竹模。对，潍坊这个传统的这个竹模口的这个手柄啊，最早的传统手柄就是竹模口的。哎，这炉子是我自个立的，炉子花最早的土炉子，全等的。使了多少年了？这个土炉？我反正一直土炉坏了就得修修它，就是竹模做出来好吃，它比那个压花皮的好吃多了。说实在的。有这个骨手柄、肉手柄啊，还有土手柄，这是我自个做的，纯土炉的。